家好，我是2块钱赵爷，今天来到壮士托洛夫斯基这儿，看这2块钱能不能吃在劲。follow me。壮子，呀嗨呀，我的天！你还2块钱赵爷，我看你是不要脸赵爷吧，吃我一棒。秦说力度咋样？舒服不舒服？兄弟，就你这阿达菜，我买真不买真，我就是试试你的心。还要吃你一棒子了，我真想拿我切尔西抽你！秦说那都是误会呀，刚才那可能是我异父异母的孪生兄弟呀，咱俩血浓于水，我能做出这样出格的事情？你这阿达菜呀，真是没有猪儿不冒肚，好屁股眼子，这给你手速干，不拉也不闲的，这都是你的。啥？大家好，我是大壮，今天给俺亲属做个烟熏火腿开干。第一步，给好吃嘴烧个皮。亲说 open your mouth。啥？你转过来？不是，张开你的金口。4公分。壮子啥意思呀？我把这肉块切成跟你嘴大小一样的尺寸，方便进口啊。年轻人觉悟很高啊。晃啥呀晃？这肉质漂亮。给火腿焯个水，去除盐分。趁焯水的空，咱把山药皮去一下。在家去山药皮加油条件，一定要带双手套。别问我为啥。兄弟们，这肉可真叫一个咸呀！我的肉是焯了2遍水，进去。玉米搞进去，老姜、小葱，大火猛攻，水一次加够，汤越煮越白，越煮越浓。香懵了。看你那熊样子，你还叨我呢？该。这啥呀？看这汤奶白的，看咋样？你小子是不是放的狠活儿？咱自己喝的咋可能嘞？山药搞里头，葱花、胡椒粉调味出锅。现这成汤？是嘞。你慌啥呢慌？我吃到嘴了，我尝入味了。一会儿给你小子弄一餐。说话算话，我多吃个人肉。中不中？看这肉质一丝一丝的，跟那牛肉纹的也差不多。大老菜，你看猪毛还给这留搁这的，搁你头上的，吃了了，咽都咽了了。肉皮吃我真筋道。哎呀，我的个妈呀！我都没喝过这么好喝的汤。不咸也不辣，都吃不着。你这老头儿吃饱了想赖账的吧？我是那种人，赶紧钱，你都不会矜持点，吃了再看。现在这味儿不赖，我端回家叫俺大锤尝尝。慢走啊，追叔啊！2500